龙家厉害哦，那听看麦老师安怎讲？好，有请詹雅文老师。Miss 老师好，你的律动感很好，你修改一个姿势，修改一个姿势哦，那个感觉就觉得哇，你信心十足。然后我跟阿德老师都一致的认为，你是有史以来你这个小小歌王当中最 man 的一个小男生。谢谢老师。你真正是足有骨色，足有本事的。然后你唱歌的姿势遐侪是虾米人甲你教？爸爸。啊，你学教虾米人甲你教？看影片学。我以为你又要讲爸爸。OK， 多多学习都是好事，反正就是快乐嘛，哈。那你今天唱的这首歌曲呢？有很多很困难的歌面，那个歌名是虾米呢？他的跟那个韵味要很特别，但是你都有唱到位，我觉得你今天唱得很好。我最喜欢的还是你的律动，一手呢臂的迄个点钢山的迄个感觉，非常棒，很棒哦。好，来冠军，老师好。今天选的歌曲很感动人，我感觉你两个拢是足无简单的囡仔，把你们都留下来了，我觉得肯定好看、哦、所以我希望你们两个都能够留下来，加油。谢谢老师。